如果你年过30，经常半夜爬起来喝水，一定要试试这个酸甜滋润的甘草山楂。很多人都不知道，甘草和山楂是天然的碱性食物，对于长期重油重盐还晚睡的人，尝试是非常好的。所以趁活动多囤一些。精选山东沂蒙的大红金星山楂，人工采摘去核，包裹上内蒙红皮老甘草，低温慢烘焙制作而成，富含多种天然有机酸和甘草黄酮等微量元素，吃起来酸甜软糯，滋润回甘，满满的都是甘草山楂的草本精华。现在源头工厂活动很划算，拍3发5，就在下方小黄车。